鬼烟粉糖入侵校园，吞云吐雾的效果让家长担心会威胁健康。卫生部化验后证实，鬼烟粉糖没有危险成分，不过有部分糖果违反标签条例，被政府勒令下架。 至于市场上的电子烟，外形层出不穷，有的甚至含有尼古丁成分，家长和校方也受挫，提高警惕。吃一口鬼烟粉糖就可以达到吞云吐雾的效果，这款新型糖果面世后马上掀起关注，不少家长担心青少年沦为烟枪。 卫生部副部长李文才今早在霹雳怡保出席活动后指出，鬼烟粉糖最大进口商就在霹雳州。当局化验后发现，这款糖果并没有违例成分，不过市面上有部分糖果没有贴上食品标签。国内贸易合作社及消费人事务部已经采取行动。一些魔鬼糖没有它的 label， 其实不符合规格的，所以已经采取行动。 可以说是让这个产品下架，还有就是我们也把这个魔鬼烟糖送去一间大学里面做进一步的化验，最主要是要了解到底他们是如何生产出这一类的产品。 副部长话锋一转，提到有些电子烟外形像手表、口红，甚至像一只普通的笔，已层出不穷的外形入侵校园。家长和校方必须多加警惕。当局已经勒令手表型电子烟下架停售，同时卫生部和通讯及多媒体部联手合作，下令网络销售平台撤下电子烟。电子烟作为一个戒烟的方式。 目前还没有科学的证据。OK。第二，电子烟对身体一样是有害的。第三，其实我们更加担心的就是，因为没有管制这个电子烟，而这个电子烟在青少年这边当做很多青少年当做一个时尚。 李文才强调，部分业者在电子烟里注入尼古丁，刺激销量，使得青少年吸食后容易染上烟瘾。当局已经和业者对话，亮灯提醒，一旦发现业者向青少年售卖电子烟，必定采取严厉行动。卫生部正在拟定三管齐下的法令，扩大范围管制香烟、电子烟和水烟。